位敬爱的投资人们，各位亲爱的股东老爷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本届乙女游戏精神股东大会。我是嘴炮投资经纪人托马，我是不靠谱市场分析员初期。2020年已经过去，不知道各位在这一年里给花钱必亏、不克利省的国产乙女游戏投资了多少？本届精神股东大会，我们将复盘国产乙女游戏的发展历程和股价走势，为各位投资人带来并不靠谱的投资建议。首先，让我们来看看非买断制国产乙女手游个股的情况。国产乙女手游历史上的第一只股票是2017年发行的《恋与制作人》。根据我们查到的资料，在此之前是真的一部国产乙女手游都没有。是的，在《恋与》之前，国内的女性像以《刀剑乱舞》等从日本引进的手游为主，皆有《梦间集》这样的国产 RPG 游戏。但鉴于我们是不靠谱的嘴炮投资经理人，万一《恋与》之前有过其他乙女手游的话，请各位弹幕补充一下。《恋与制作人》上市后直接涨停，迎来了至今为止都没能再现的史上最强牛市。此后，国产乙女游戏可以明显划分出两个阶段：2020年之前的《恋与》一家独大阶段，和2020年之后的多股百花齐放阶段。其实2017年到2019年也有一些乙女游戏，不过他们大多铺盖得很迅速，这里面有点水花的也就遇见逆水寒了。虽然我因为一些大家都懂的原因 A 掉了，但是客观评价，玉逆的文案真的很强。2019年下半年，随着《完美世界》的《天鹅座》、米哈游的《未定事件簿》、网易的《时空中的绘旅人》纷纷公开 PV 宣布入市，乙女游戏终于在2020年进入群雄并起的时代。2020年3月，骄傲到无可救药的《光与夜之恋》更是为这场神仙打架添上了最大的一把火。那么，当我们回头去看2020这一整年，国产乙女手游发生了哪些改变呢？从游戏本身来看，首先是题材上的百花齐放。上面这张表我们可以看到，乙女游戏的题材各有不同，涵盖了现代、古风、玄幻、西幻、科幻、穿越等各个方面。不会还有人不知道乙女手游的主线不谈恋爱吧？不会吧，不会吧。其中有一个比较有意思的现象是，大厂更倾向于现代都市背景，现代都市更贴近现实生活，代入感更强，也更能吸引非二次元的玩家入坑。而小厂则不约而同地选择了差异化的古风题材，可能是为了避免跟大厂的直接竞争吧。确实，随着大厂纷纷入局，最明显的变化就是乙女游戏整体的制作水平显著提升。未定全动态的卡面和令人惊艳的动态小游戏，绘旅人仿佛画师不要钱一样的精致美术，以及越来越丰富的活动设计，一下子拉高了乙女游戏的技术标准。连开服3年的恋与制作人也时装了 Live 2D。 在活动设计这块，恋与3周年的进步也很明显，但是你画我猜真的离谱。游戏品质上的良性竞争提高了玩家的游戏体验，却也在无形中拉高了小厂的入局成本。是的，国产乙女游戏可以说告别了只看文案、声优、卡面、例会的静态时代，更加自然流畅的视觉听觉效果，更加丰富有趣的活动玩法、男主互动，以及通过以上这些要素的组合，游戏整体能否营造出陪伴感和恋爱感，成为了吸引乙女游戏玩家的重要因素。现在新的乙女游戏想出头真的还蛮难的，文案、美术、卡面、声优这都已经是标配了，声优还都是同一个专业团队。快进到赵露情人节扁桃体发言现在没有特别突出的特点已经不行了。说到这里，就不得不把天鹅座拿出来讨论一下。先给各位天鹅座的玩家道个歉，这里绝对没有恶意，我都还给西月刻过金金。天鹅座是1月份公测的，在这场乙女游戏大战中占尽先机。游戏整体的品质不能说劣质吧，模拟经营的咖啡店玩法很多玩家都很喜欢。对对对，他那个送外卖还有点上头。我记得我连主线都没有过完，就在那送外卖。我也没有过完。综合来看，天鹅座并没有特别好，但也没有特别不好。一两个月吧，身边就没有什么人在玩了。我觉得会不会是2月份绘旅人二测了，紧接着3月初光夜就重磅发布 PV， 热度一下子就被盖过去了吧？这么多大厂都来分蛋糕，竞争真的还蛮激烈的。所以除了游戏本身质量的比拼，运营能力也成为了乙女游戏玩家很看重的一点。游戏运营不得不更重视玩家的诉求，减少逼氪、降低定价、及时反馈等，也已经成为游戏吸引玩家的重要手段。但这对我们玩家来说是好事啊，爽翻了，好吧？但是氪一个很贵的男人和氪那么多不贵的男人，最终花的钱并没有变少啊。但是你得到了更多爱情呀。已经有太多的人想要加入这个家了。2020年这一整年，国产乙女手游的受众群体是有扩大的，亲姐妹更多了。米哈游凭借厂牌影响力，带动了一般向二次元手游的玩家接触乙女，甚至还有很多男姐妹。绘旅人凭借其独特的剧情更新模式和偏向二次元的画风，吸引了一部分日本单机乙女游戏的玩家。这算哪种姐妹？海龟姐妹。
来来来，新姐妹扣个一，男姐妹扣个二，海龟姐妹扣个三哈。订玩家的增加和乙女手游全平台的广告投放肯定是分不开的，比如微博热搜。对，大家都怀疑恋与热搜包年了。绘旅人公测也上了一次热搜，还有那些 B 站微博上的土味小广告。你记不记得未定有一个投放，放的是陆景和的台词，就是那句姐姐，我们之间难道只有冰冷的商业关系吗？单独拎出来就有点古早言情文的感觉。冉冉子还被迫跟我前圈的老婆梦幻联动，还有头部 UP 主查到了乙女游戏的饭。男 UP 玩乙女游戏，可能给的实在是太多了吧？万一他们是真的喜欢，那百大 UP 主跟我就是异父异母的亲姐妹了。2020年，乙女游戏也开始摸索着打开新的市场，恋与制作人等手游都开通并开始经营起了某音账号。为了做这期视频，我们两个热爱 B 站的忠实用户还特地去看了。他那个做的真的有点上头，就是土中带着一点酥，尬中带着一点甜。掌门太忙和灵猫传是直接在某音上进行了投放。光夜是 QQ 爱的话，那灵猫传算不算是某音爱啊？但是还是不得不说，2020年的乙女游戏不仅没有达到年初大家所期望的高度，还暴露出了一系列问题。首先，2020年的乙女游戏没有爆款，没有出圈，乙女游戏的影响力和玩家人数的增长并不明显，乙女 UP 的粉丝增长也不明显，游戏内容的同质化有点严重，而且都是养卡比大小。我不想变强，我只想谈恋爱。其实天鹅座的模拟经营是女生比较喜欢的玩法，但是目前还没有乙女游戏把剧情和模拟经营融合的特别。灵猫传里面虽然有个类似经营的板块，但主要还是养卡过关吧。去年有个很火的词叫内卷，你有没有觉得乙女游戏卷起来了？我们要用这么高级的词吗？那我讲的直白一点，内卷本意是指人类社会在一个发展阶段达到某种确定的形式后停滞不前，或无法转换为另一种高级模式的现象。大家听懂了吗？哎呀，就是今年的乙女市场蛋糕只变大了一点点，分蛋糕的人却多了很多，大家只能拼了命想尽办法比其他游戏更好，抢到更多的蛋糕。那实际上蛋糕没有做大，你再怎么争也只有这么点嘛。而且绘旅人啊、未定啊，或者其他的一些乙女游戏，其实都是看得出下了功夫的。同样的经历，网易或者米哈游去做个其他游戏，要比乙女赚得多。比如网易新出的幻书，开服第一个月5000多万，但绘旅人是2-3千吧，没记错的话。市场又小，竞争又大，好难啊。是啊，好难啊。我们俩为什么突然丧了起来？因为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市场更小更艰难的单机乙女部分。目前国内的单机乙女游戏可以分为三大类。第一类是独立的制作人或者小团队，我们称之为用爱发电队。他们由于缺乏经费、技术和发行能力，只能选择依靠有一定体量的互动阅读平台，比如晨光、异次元、1001等等。异次元和1001在晨光面前就是个弟弟吧。晨光还是这一类里坠掉的，下载量和活跃度均为断层第一。在内容上，刚刚提到的三个又有明显区别。异次元相当注重乙女模块，他们的首页分类里是直接打出了乙女的标签，而且异次元非常支持国产原创，比如十亿、假面、决战之夜，当然也有少量从日韩引进的乙女，例如失忆症。失忆这里还有托马等着大家去攻略哦。1001致力于打造国内最大的日乙聚集地，不过上面也有一些国内原创乙女作品，比如妖气撩人这种。晨光由于兴起比较早，作品种类混杂，定义不严格，没有对乙女进行单独的分类，内置的大量恋爱作品统称为女性向 AVG 更合适。逆袭之星途闪耀严格意义上虽然不能被称为乙女游戏，但这是很多人的恋爱游戏启蒙之作。散人的逆袭实况至今仍然是小破站的入站必刷视频，让我看到菜们的双手。第二类是通过 Steam 发行的单机乙女，目前我们查到的坚持在 Steam 上发售单机乙女的国内厂商就一个，夜兔游戏。先后在 Steam 上发售过两款乙女游戏，沉沙祸和与君盟。沉沙祸首发时间比较早，已经过去好几年了，目前已在 Steam 下架，全部移植到了异次元。与君盟在2020年9月22日正式发售，图上是某网站通过不同途径估算出的与君盟的销量。由于乙女玩家的用户粘度很高，玩家会更倾向于在体验过游戏之后积极评价，这就很可能导致估算的数据有点虚高。我们去咨询过业内人士后，大概算出与君盟的销量在1-2万份，而且它的定价只有白菜价格的39块啊。然后 Steam 还要抽掉30%的利润。像与君盟这么大的文本量，还有全角色语音，成本肯定不会太低的，游戏能不能回本真的难说。不过夜兔游戏也在尝试让与君盟走向移动端市场，也就是第三种国内单机乙女的存在方式，做买断制单机手游。跟前两类的区别就是有版号，可以在手机端的应用商店上架。接下来迎面向我们走来的是买断制单机手游的厂商代表知梦者科技。知梦者科技的方阵中是已在各大平台上线的梦福灯和因为没有拿到版号而被迫下架的晨曦列车。幸好我在它下架之前就下好了，我因为它连旧手机都没舍得扔。众所周知啊，版号是手游出品路上的一道坎，有可能版号一审就审个1年半载。此处艾特少女的王座，能做到坚持以手游 APP 的形式上线单机产品，说明和用爱发电队相比，知梦者的体量已经要相对大一些了，但和手游厂商仍然有很大的差距。
说到版号，这其实是个双刃剑，等得起版号的厂商往往会去做回报更大的手游，而不是单机，通过申请版号争取以独立 APP 上线的单机乙女。目前也就孟福登这个在地府谈恋爱的真阴间游戏，小型工作室不得不选择去依附一个大平台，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 Steam 和一众以女性为目标受众的互动阅读平台，这无形中推动了乙女单机的集聚效应。听不懂说人话，简单来说就是有了这样的平台，作者知道该去哪里发布游戏，玩家知道该去哪里找游戏。还有就是 Steam 和国内互动阅读平台的区别吧， Steam 一方面不受国内审查机制的限制，作者可以自由发挥，另一方面由于它只有 PC 端，游戏门槛其实是更高的。以后的趋势说不定是这样，像织梦者这种有点资金的厂商，游戏研发完成之后呢，先在 Steam 上发售，不管怎么样先回点本嘛。但是他们的最终目标还是拿到版号做成手游上架，而用爱发电队则会更加依赖于平台的扶持。但即便是平台扶持了，他们还是很难。异次元上有一部作品叫《唐城》，可能有观众听说过。去年我玩过之后，觉得文笔、音乐还有设定都很不错，还做了一个安利视频。但是它已经将近一年都没有更新过了，我差点以为制作组要弃坑。去年十月的时候，制作组在游戏评论区发了一个动态，说复合之后觉得剧本有 bug 要大改，但是工作量太大了，他们的产能实在是跟不上，就一直没更新。你知道最让我难过的是什么？就是那个动态最后，他们制作组说，将来如果有弃坑打算，一定会公告通知玩家。挖坑容易，挖坑也不容易啊。对，但是填坑更不容易，连载向作品更新频率对游戏的影响太大了。唐城的长期断更并不是个例，今年上半年我做了9个多小时的假面实况，还有一期专门的安利杂谈。我也做了一期，就至今还有观众会给我留言问我什么时候更新，这真的不是我估，是游戏本身估。2020年假面仅更新了一次主线，2篇番外，而这至少还是被大家看见的，登上过热门的作品，可以想象还有更多没被看到的独立游戏曾因产能不够而被迫中断。虽然我们说他们是用爱发电队，但收入才是支撑创作者持续输出、提高作品产能的最大动力。目前国内单机乙女的商业性还很低，除了乙女本身小众之外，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乙女手游先于单机占领了市场，单机乙女无论是热度还是盈利都远远比不过手游。但是假面真的很好玩，我永远喜欢周凯章，陆游才是最屌的。手游为什么可以先于单机占领国内乙女市场呢？除了氪金引导做得更加温正狠，还因为手游更加迎合当下碎片化阅读的大环境。就不光是乙女吧，单纯的文字冒险游戏整体都已经凉凉，你每天只花几分钟上一下手机游戏做任务，潜移默化的养成了每天上游戏的习惯，但纯单机肯定不行啊，需要你预留大量的时间去阅读长篇幅剧情。而且手游大部分剧情不是付费内容，我们可以在 B 站上白嫖录屏，可以看 UP 主的直播和 reaction， 但是单机的话不能剧透，直播、录屏、做杂谈都有限制，不太容易安利出去。高时间门槛、宣传门槛以及一开始就错失了先机，使得国产乙女单机的成长比手游更加艰难。说了这么多，大家肯定发现了，虽然2020年国产乙女游戏看上去热度很高，讨论度很大，但实际上还是发展的非常艰难。想要改变现在的情况，还是需要制作组和玩家们的共同努力。努力氪金吗？不是，一方面游戏公司肯定是要继续去提高游戏的质量，另外我觉得玩家和制作组之间的良性互动也是很重要的。玩家共同去营造良好的游戏氛围和社区氛围也是很重要的，大家一起开开心心玩游戏，快快乐乐产量。偷偷摸摸搞黄色，它不香吗？虽然我们当了这么久精神股东，但其实不管乙女游戏整体发展的怎么样，对于玩家来说最重要的还是享受游戏本身，玩游戏最重要的还是开心啦。那么以上就是2020年的乙女游戏发展总结啦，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给我们素质三连，点个关注，拜托了，这对我们真的很重要。2021年我们也会继续给大家努力卖安利，让优秀的乙女游戏可以被更多的人看到。我是不爱吃番茄的超想吃番茄托马，我是自为初期，我们下期再见。哎，这种相声视频还会有下期吗？点赞破8000就有下期。那万一破不了怎么办？